宰相肚里能撑船，是形容一个人要有豁达的胸襟和包容的性格。这个成语源自于一个故事，相传古代有一位宰相，他的肚皮非常大，可以装下好多船，因此他就被叫做宰相肚里能撑船。这个成语的意思是提醒我们要有宽广的胸襟和包容的心态，不要因为一些小事就斤斤计较，而是要懂得包容和理解他人。在生活中，我们需要用宰相肚里能撑船的精神，去包容和理解他人的不足，才能建立起良好的人际关系。此外，这个成语也提醒我们要有勇于接受挑战和挫折的勇气。在生活中，我们会遇到很多挫折和挑战，但如果我们缺乏自信和勇气，就很难克服这些困难。而宰相肚里能撑船的性格，可以让我们更有勇气去接受挑战和挫折，从而取得成功。总之，宰相肚里能撑船的成语提醒我们要有豁达的胸襟和包容的性格，以及勇于接受挑战和挫折的勇气。在生活中，只要我们具备这些精神，就一定能够取得成功。